你好，欢迎来到我的科技史纲六十讲。这一讲我们从三个现实的问题谈起。第一个问题，为什么除了中国，世界各国的 O2O 都不发达？第二，为什么俄罗斯的西伯利亚地区发展不起来？这也是我们上一讲留的思考题。第三，为什么大家都喜欢挤在大城市里？找到这三个问题的答案，你就会明白，为什么城市的建造是文明出现的第二个标志。当然第一个标志是书写系统的发明，这个我们在上一讲已经说过了。先来说美国 O2O 的现状，除了有优步打车以及纽约地区硅谷地区有一些类似中国的饿了么的送餐服务，在美国其实没有什么 O2O。 原因很简单，在一个面积和北京西城区大小相同的城市，如果人口只有十来万人，那么根本发展不起来 O2O 业务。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只有十家餐馆，五家家政服务公司，那根本就没有选择性。我过去在马里兰住的地方就是如此。虽然那个地方经济发达，人均收入高，但是和北京西城区同样的面积，人口只有后者的八分之一。人口密度太低，对于经济的发展有很多不利的因素。你能够看到的最典型的就是俄罗斯的西伯利亚，它有1300万平方公里，却只有3600万人。人口密度只有中国的60分之一。即便是在今天，这么低的人口密度很难形成规模经济，也不可能产生很细的社会分工，更不可能集中力量办大事。此外，彼此住得太远，沟通的成本也很高。按照这个逻辑，我们可以推测一下，在人类文明开启的时候，足够多的人口总量，足够高的人口密度，也是文明开始的必要条件。具体来讲，足够的人口密度在当时带来了三个好处。第一个好处，能够让一部分人从事农业之外的事情。第二个好处，能够养活一部分僧侣和知识阶层，能够养活专职的城市管理者和执法者。第三个好处，有足够的力量抵御外部的威胁。我在第二讲提到过能量总量的重要性，人类不得不放弃狩猎采集，聚集人口，选择农耕的生活方式，那么很自然的，人口密度也就越来越高了。当然，那么多的人是不可能挤在原先的村落里的，因此大约在8000年到6000年的时候，一些较大的球邦聚集地就发展成为了早期的城市，并且率先进入了文明。我们今天能够找到的最早的城市遗迹是乌鲁克城，在现在的伊拉克境内，这是苏美尔人在公元前4000年建造的，距离今天已经有6000年的历史了。要再过大约1500年，埃及的法老胡夫才建造大金字塔。也就是说，最早的文明是诞生于两河流域的美索不达米亚文明，其次才是埃及文明。而在美索不达米亚文明中，苏美尔人是最早的一批文明缔造者。在这座乌鲁克小城里面，大约居住着5000人啊，这个人口密度已经非常大了啊。此外，它的周围还有不少的村落。由于当地有着稳定的农业收成，人均获取的能量是每日最低消耗量的5倍。5倍的最低消耗量大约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如果换算成粮食的话，大约是5斤小麦。这和中国20世纪70年代末的水平已经差不了太多了。有了多余的粮食，乌鲁克不仅养活了专职的统治者，而且能够养活一些手工业者，这就意味着分工出现了，而分工就意味着效率的提升。乌鲁克的统治者让生活在靠近河岸平原地带的人种植谷物，远离河岸，在干燥而阳光充足的半山坡地区则种植葡萄等经济作物，而手工业者也居住在远离河岸的山脚下。分工在提高效率的同时，也促进了货物的交换，并且渐渐发展起商业。到了公元前3500年，那里已经是一个非常有组织的城邦了。任何文明刚刚起步的阶段，要想有效管理一个城邦，都需要有阶级之分。在乌鲁克以及美索不达米亚的各个城邦，最高的统治者是国王，国王的下面有僧侣和知识阶层来帮助他管理。从当地的遗迹来看，有市政厅、法庭，还有多个庙宇，其中很多建筑都是用砖砌成的。听音频的朋友可以翻看原文中的这张图，那是乌鲁克神庙的一面墙。这幅图中我们可以读出，
当时的砖已经烧得非常不错了，这就意味着他们的城市建设是具备一定规模的。而建筑这样的城市本身需要大量的劳动力，烧制那么多的砖更是需要足够的能量，因此如果人口密度不高，文明程度不够高是不行的。但是苏美尔人文明起步早，城邦也建设得不错，能量密度也足够了，但是却一直没有建立起强大的帝国。苏美尔人的文明更像是后来的古希腊文明或者中国的商周文明，各个城邦之间具有相当的独立性。而在之后的第二个人类文明中心，也就是尼罗河下游地区，法老建立起统一的王朝埃及王朝。为什么古埃及人能够建立起强大的王朝，而苏美尔人就不行呢？这主要是由地理环境决定的。在尼罗河下游地区，由于有大片肥沃的农田可以耕种，因此便于形成统一的王朝。而在美索不达米亚，气候相对干旱，并且没有大片可供耕种的农田，所有的城市都是沿着底格里斯河或者是幼发拉底河建设的，因此保留了相当的独立性。这两种文明形态有着各自的特点，前者能够调动大量的能量，因此可以建造大金字塔这样伟大的传世工程，后者则更容易发展商业。在随后的文明中，古代中国和古印度更多的是具有古埃及的形态，我们通常称之为农耕文明或者是内陆文明，而地中海的海岛文明以及随后的古希腊文明则是具有后者形态，我们通常称之为商业文明或者是海洋文明。苏美尔人的商业文明一度十分的繁荣，但是要想让商业进一步发达，前提是需要有良好的交通运输工具。因此苏美尔人在公元前3200年左右就做出了当时科技史上最重要的一项发明——轮子。尽管在今天看来啊，轮子已经再普通不过了，但是它的发明意义重大。在中学物理中，我们都学过滚动摩擦力比滑动摩擦力小很多这个原理。如果用木头或者是皮革做轮子接触面，在实力铺成的道路上大约可以省一个数量级的力量。古代马车可以轻松地拉动一吨的货物快速奔跑，但是如果让一匹马驮货物，200公斤已经是极限了。至于苏美尔人是如何发明轮子的，至今仍然是一个谜，但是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轮子的发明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他们很有可能最初是根据生活经验，注意到原木能够滚动这个现象，并且利用原木滚动的原理来运输沉重的货物，然后经过了很多很多年才将原木改建成轮子，然后再有了后来基于轮子的车辆。今天在欧洲的捷克等地区也发现了可能是用于搬运货物的原木，但是那些地方的人并没有进而发明轮子。在轮子被发明出来的几百年前，住在现在乌克兰地区的牧民驯化了野马，而这种强壮的家畜很快被引进到了西亚甚至北非地区。有了车辆，又有了新的动力啊，就是马所提供的畜力，苏美尔人在当时就能够比其他民族更高效地搞运输做生意了。早期的商业只能在部落内部和部落聚居区附近进行，因为从能量消耗的角度来讲，长途贩运是一件很不划算的事情，要想到远处做生意的话，就需要发明节省能量的运输工具。而在这个方面走在各个早期文明前面的还是美索不达米亚文明。除了轮子还有车辆，苏美尔人还发明了帆船，这样人类就可以利用风能远行了。风能是自然界本身就存在的机械能，在利用风能之前，人类所能使用的动力只有人力和畜力。现在人类掌握了一种新的动力来源，这标志着人类利用能量的水平上升了一个台阶。依靠车辆和帆船，苏美尔人沿幼发拉底河建立起了很多商业殖民地，并且把他们的文化扩散到了波斯、叙利亚、巴勒斯坦，甚至进入到地中海沿岸和埃及。苏美尔人之后的闪米特人就把生意一直做到了西班牙和印度啊，这当然是后话了。大约到了公元前2500年，乌鲁克实行的社会分工就成为了美索不达米亚地区的社会规范。在人类几乎任何文明阶段，
最有效掌握动力的文明常常在那个时期的文明竞争中处于优势。4000多年之后的英国人完成以蒸汽机为代表的工业革命之后，他所倡导的政治经济秩序也就在世界上开始普及了。在结束这一讲的课程之前，我来回答一下开始提出的第三个问题：为什么大家喜欢挤在大城市？从文明一开始，城市就比乡村具有很多优势，比如说它具有多样性，它的产业更多，它的机会更多，而且由于人口密度高，商业的潜力更大。但是从本质上来讲，城市比乡村具有更高的能量密度，因此那里能够创造出比乡村更发达的技术、更多的财富和更大的发展空间。最后总结一下今天的内容。第一，我们在之前提到了能量总量对文明的重要性，今天我们谈到了能量密度的必要性。第二，大量的人口生活在一起，才能出现有效的社会分工，文明才能发展的比较快。这样的社会需要专职的人员管理，这就形成了阶层。同时，管理城市需要发布命令，使用法律，体现出信息的作用。第三，地理环境决定了早期文明中心不同的特点。那些拥有大片良田的文明中心，有可能集中人力和物力建造金字塔和长城，而没有大片耕地的文明，则可能发展出商业文明。第四，轮子是人类早期在运输上最伟大的发明，从本质上来讲，就是使用较少的能量把货物运到更远的地方，商业因此而发展起来。好，那么下一讲我们讲述文明的第三个重要标志——冶金技术。